来，八字是什么呢？来，载流导线。在均匀磁场中的受力，可以吗，孩子？来。 说明，其实这件事情呢，早在国中的时候你就已经学会了。我们来看一下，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如果呢这边有一根导线，并且有电流，没关系，没关系，行的。 孩子来喽。假设我电流向上，然后我在空间的环境之中呢，是有磁场的。来，孩子，请问你国中的时候就有没有学过一个所谓的右手开掌定则？孩子，有。对，我们这地方要用的就是所谓的右手开掌。 好，我相信你国中老师呢都很认真尽责的，都有把你们教会，更何况我高一就讲过了，对不对？哎呦，来，右手看怎么用还记得吗？来，右手拿出来，大拇指用什么方向？电流方向。4根手指头呢？是不是磁场方向？掌心推出去的方向是不是就是你的受力方向？对。所以这根导线摆在这边的话，它会呢，往呢黑板里面的这个方向被推过去，所以这个时候的导线是有受力的。这个是国中生你的高一的程度。可是我们现在想要知道的是什么呢？我们现在想要知道的是，那这个力到底有多大？孩子，今天这个力呢是进入黑板的，所以我们在这边打一个叉叉。 这是我现在的力量，我们这边会写作 FB FB 在此时呢Facebook 不是 Facebook， 不是，是因为我们的磁场用 B 来做代表嘛，那磁场所造成的力量就叫做 FB 所以你下次在有 FB 的时候，就跟你妈妈说我在读物理，那她信的话我随便，好不好？好，所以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下，它这个公式到底是什么呢？孩子注意了，来看一下这个公式。来，载流导线在均匀磁场中的受力呢？孩子，这个公式，请你呢帮我。来，孩子，这个公式你帮我背下来。 你说老师，这个公式怎么来的？我们每一个公式不是都应该有因有果吗？孩子，那我问你一件事，人家提到牛顿第二运动定律的时候，你就会回答他什么 ？F 等于什么 A？ ma 嘛，不是 F 等于妈。马 A。F 等于 ma 可以吗？那你有没有想过这个公式是怎么来的？非常好，样品有 sense。其实事实上是。 哎呦，这个是牛顿提出来的一个概念，可是是不是牛顿经过呢很多的实验尝试之后，发现都有这样的一个结果，就把它变成一个定律了，对不对？我告诉你，这个也是。F 等于 ILV 这个公式呢，也是呢不断的经过呢实验室的数据的操作呢，发现都会有这样子的结果，就把它呢变成是一个固定的公式，把它变成是一个固定的公式，所以我需要你帮我把它背下来。 我需要你帮我把它背下来，好不好？来框起来。好，但是你有发现老师在这地方打了一个叉叉，代表呢我在做什么样的一个这个向量处理啊？什么积？外积。来外积哦，好不好？外积哦。如果是外积的话，才会是向量跟向量乘完之后还是向量，这是一个外积的一个方式。 好，那如果要把外积呢写成存量，要怎么写？是不是就变成 I 什么 LB 乘以 sin 还是 cos？
是不是 sin 西塔？是不是 sin 西塔？那这个西塔是指谁跟谁之间的这个夹角呢？来，帮老师写 LB， 就是你的导线跟你的磁场之间的夹角。好，所以你看哦，现在在这个情况之下，你要能够判别得出来，你的导线哦，就是你的这一段长度叫 L， 它跟我的磁场到底夹几度角，你要能够判别得出来。来，在此时情况一定是夹什么角？那就 LB 是不是夹直角，对不对？所以这个时候的 sin 西塔就带多少？西塔在几度？90度，会是1。这意思是什么？你在互相垂直的时候，你所受到的磁力会最大，会最大，可以吗？所以这地方呢，我们必须要做一个整理，好不好？做一个整理。所以呢，西塔 LB 如果等于90度的话，你会有 FB 的 max， 这个时候磁场电的力量是最大的。反之，孩子，如果我有一条导线是这样子的话呢，来 L 可以吗？然后电流一样这样流。孩子，请问你，这根导线此时有没有受力？你的大小是多少？这是有没有受力？有啊。有，我们来比一下嘛，孩子。来，电流向右，然后呢，磁场也向右。你跟老师，磁场也向右，所以这样子，是这样子吗？可以这样比吗？不行。当然不行。为什么不行？人家已经说了，右手开掌。什么叫开掌？你的使用原则是你的大拇指跟你的4根手头这个地方是垂直的，这地方是垂直的，才叫做开掌。所以老师把手打开就要开掌，老师这样算不算开掌？拍起来这不叫开掌，这叫做发誓。哦，这如来神掌可以，如来神掌。哦，你会如来神掌第1式到第9式你背得出来吗？你的手指头看起来好短。可以吗？对，我手头没有很长。是因为手套关系吗？那是量身打造的吗？都有吧，我也不知道哎。只是个工地手套而已，是吗？橘色工地。对，这不重要，好不好？这不重要。我们一个人重要的是脑袋里面的东西。还有内涵。外表不是很重要啊。哦，外表不是很重要。你看这个。很漂亮。会吗？会啊会啊。还好吧，我是看上他的外表还是内在？啊？他当然是看上我的外表啊。什么？你讲得出来？这里有摄影机耶。我怎么讲不出来？我长得又没有歪七扭八的，对不对？我只是胖了一点而已啊，是不是？瘦下一个跟金城武一样。外表都不重要啦。可是我是内不看外表。重要是相处起来的感觉啊。你是没有看过？那你不是也是先看他外表？我没有，我是看内涵的。是真的，我跟你讲，外表一点都没有用，真的。哦，讨老婆不要讨漂亮的。说你老婆好。其实更丑的。啊？什么？你的意思是说你老婆很丑？没有啊，我是说就是你喜欢就好了嘛。情人眼里出西施嘛。那就是喜欢。啊？你刚才说娶不要娶漂亮。就是你不要娶那种看起来那种太那个，你知道我的意思就好了嘛。你不要就是那种一天到晚打扮的花枝招展的那样子，你也会很困扰啊，对不对？哦，好了，那不是重点，为什么要讲到这里去呢？哎，对，为什么讲到这边？因为你说我的手嘛，对不对？我手，你为什么不看黑板？你看我的手干什么呢？你刚才突然生长啊！好，如来真的，好，我的错，好不好？来，所以这样不行，一定要打开。所以你会发现你这样子比不出来，什么叫比不出来？因为你就不合嘛。什么叫不合？此时不受力，可以吗？哦，在高一都会，可是你现在要懂得用角度、用数学去分析这件事情。为什么？因为现在的 L 跟你的 B 是同一个方向这时候西塔是几度啊？如果西塔 B 是0度的话，此时就怎么样？不受力。不受力可以吗？好不好？哦，那最后当然要来一个什么呢？斜斜的嘛。如果我的这个导线长这样，
来，孩子，喂，按我这样的受力要怎么受？这样受力要怎么受？孩子要怎么比？你会发现，如果你要直接硬要比的话，会有点奇怪。为什么？你会变成说，老师，我的电流向这里，磁场向这里，所以我到底可不可以这样比？可是你说，老师，这个时候电流跟磁场又没有垂直啊，那怎么办？孩子，要去找什么？有效的分量。来，请看，如果这一段距离叫 L。好，你说老师，现在这个西塔呢，大于零，没有等号，大于零，小于90度的话呢，它现在是一个有夹角的状态，那你就可以把 FB 直接干嘛？用我们刚刚教的公式ILB 来 sin 西塔，把它写进去。西塔我说过了，是什么？是你的导线跟你的磁场之间的夹角。那如果你今天有一个 sin 西塔要乘的话，孩子看好喽，这个不是乱乘的。来，孩子，你帮我去看这个地方，你把 L 跟 sin 西塔圈在一起。如果我 L 乘一个 sin 西塔，它的意义是什么？是不是我等于是呢，把这个 L 当做斜边？我 L sin 西塔，我得到的是谁？我得到的是这一段。那这段就是什么？叫做 L 垂直。什么叫 L 垂直？就是呢，你跟磁场完全垂直的有效分量。了解不了解？所以有的时候我必须要提醒你，来注意了哦，考题的一个小细节哦，你不要死记说我一定要西塔西塔西塔，你应该要记的是什么？你应该要记得是，我要去寻找的是我的有效的垂直分量。只要你能够找得出这个有效的垂直分量，你到底是西塔在这边或西塔在这边有没有差别？没有差别哦，因为今天题目可不可以给你这个西塔？可以啊。那如果你还傻傻的硬背公式带sin西塔的结果就错了啊。听懂我在讲什么吧？好不好？这个是呢，要教给你们的东西。好，这个东西会了之后，来马上就可以来解题了，孩子。好，所以我们呢讲义78页已经讲完喽。好，来了。好，孩子，请你先看呢，例题一，孩子，来例题一呢，画个图好不好？赶快哈，时间有限。有人叫我吗？有。好，快点。孩子，例题一，赶快。来，这是一个立体图哦，我画一下。画个颜色好，不然你们看不清楚。要透墨的想用。他这种人损友。来 P 是0.3。好，孩子来，请看。孩子注意了，现在这是一个立体空间图哦，请你看仔细了啊。这个是一个所谓的不是正，一个长方体的一个类似的一个立体的对角线它是最里面的上端到最外面的下端这条线。然后他说它有电流的，电流呢，他说电流是通以5A， 好不好？朱老师他没有给我方向有没有差？没差，为什么？因为他只问你什么量值，他只问你量值，可他要给你什么呢？磁场。来，我的磁场的方向是什么方向呢？来，指向正 x， 指向正 x 的这个均匀磁场，也就是说磁场在这里。来，磁场是这个方向，因为这是 x y z， 对，就是
为了教学义无反顾。再会，刚才都会。对吧？喂，喂，我这个摔不坏的，有不好意思，你知道淘宝好像要被查哎，被查查什么？因为他很多假货是吗？给他查，他查他的，我买我的。来，你是不是都买到假的？买到假的不会啊，傻瓜才会买到假的，我很厉害的，好不好？来，孩子赶快，现在要怎么做判断？你要的到底是什么？孩子，怎么去处理这一题？不要忘了我们说的，你要找的是你这一条导线跟你的磁场互相垂直的分量。那今天呢，我们以前在平面坐标系的时候，斜的力我可以分解成 x 跟 y。那3度空间的话，我就把它分解成什么就好了 ，x、y 跟 z 沿着坐标轴分解。所以呢，你可以看得到，如果我把它当做是向量的话，我可以把它分解成什么？孩子看好了哦，我就可以要把它分解成呢，来 z 这边有一个 z 分量，然后呢 y 有一个 y 分量。然后 x 呢，这边是有一个 x 的分量，好，可以看得出来吗？可以看得出来吗？这1、2、3，可以。好，或者说你这个 x 哈，你画这边，你会比较有感觉，可以吗？好，立体图看得出来吧？好不好？来，原向量跟1、2、3三个轴的分量，那你就要来看一下，那此时到底是哪一段是我有效的分量？你就看嘛，谁一定无效啊？我 x 方向的这个分量的电流分量，导线分量是不是一定无效？为什么？跟磁场呢，是完全呢同方向，它是无效的。那有效的是谁？来，请看这个 y 方向的分量，来跟我的 x 有没有垂直？有，它有效。然后再来呢，我的 z 方向，来中间这个 z 方向的分量有没有效？有效，它跟 x 也怎么样？也完全垂直哦。所以我们现在要分别呢来算这2个部分，所以我有2个力要算。所以我现在来算一下呢，我 y 方向的受力叫做 F_by， 怎么算？直接带公式。为什么？孩子，老师提醒你，你要能够直接带公式的话，如果你确定呢，你现在都已经找到垂直的分量了，就直接带什么 I、L、B， 可以吗？所以帮老师写来 I 是5。L 是多少？孩子，这一段多少？来，你可以从你的坐标轴去看嘛。你现在的这一段距离要看谁的坐标？是不是看这个？会不会看？Q 点0.2是指 x，0.4是指 y， 是不是这个方向的坐标？所以 y 值是0.4，帮老师写0.4。再乘以 b 呢 ？b 题目给多少？数据是给多少？2个特斯拉，所以要乘以2，算多少？孩子是4。同理呢，你要再来看一下你的 z 方向的磁力的分量。来，一样的电流呢，你都用5来带。然后呢，你的有效的导线的分量要用多少带呢？来 ，z 这段高度呢要看谁？0.3，一样再乘以2个特斯拉，算出来是3。到这边还要我做吗？不用了吧？为什么？因为这个力量摆明呢，就是 yz 要把它合成一下。你在做什么事情呢？平方开根号，可以吗？3平加4平等于结束，可以吧？因为它只要量值，所以算这东西给它就可以了。好，孩子再来。好，接着请你看范例2这一题。来，孩子加油，撑住！其实指考没有那么难的，你可以的，随便考都50-60分啊。你们北模的成绩单是有拿到了吗？还没，是不是？还没有。还没。不是发了？没有。还没有，好 ，OK。来，这是2个半圆形，长这样，孩子，请看。然后磁场是打叉叉的，这个是陈帝炎的屁股吗？那中间要
陈定流，我看你最近是不是有点发福？是变胖了，了，发福不是应该是你变变胖吗？结实了，因为你刚刚一直抓着你的屁股，所以你刚刚的屁股看起来就比较结实的感觉。好，很好啊，来，现在他说呢，半径高为 r， 然后呢有电流 I， 好不好？电流在这里流，孩子来，这一题很重要哦，流过来哈、哦，流过来。转松一点。好，半径是 r， 这个叫做 r。来，孩子，小心了，完蛋了！你说老师，你刚刚都教直线呢，哈哈，题目出现这种圆线圈，失效了，怎么办？好了好了，孩子小心，不要被骗。我先教你技巧，这个结果我先告诉你，好不好？好，没错，我们只会直线的右手开掌定则。哦，但是呢，你要先会一件事，先判断孩子注意了，注意了，注意了。你先判断它的这个受力的趋势，怎么判断呢？很简单嘛，你看电流是这样流，这样大概比一下啊，可以吗？然后呢，磁场入内，所以掌心大概是往上开的。可是你这样比起来会有点这样，你看我的手，斜斜的有没有？对不对？有。哦，可是它整体是趋势一定会向上，所以它最后的合力一定向哪里？它最后合力一定向上，它最后的合力一定向上。孩子，我告诉你，这一题的技巧在于呢，抓起点跟终点，你把起点跟终点呢连成一条直线。哦，所以呢，你的两个半圆的受力的效果呢，会等效于这条红色的直导线。好，当然电流 I 你也是电流 I， 只是你的这个长度呢，就要变成几个啊？这种是几个啊？是不是4个半径？是不是4个半径？所以呢，受力就应该怎么写？孩子看好了，一样是 ILB 来 I， 可是这个 L 要写几个啊？4个啊。再乘以什么？来 B。好，可是写完之后，问一下自己，有没有要乘以 sin？ 需不需要乘以 sin？ 不用，为什么？我今天这条红色导线跟我的磁场是完全呢直接垂直的，确定直接垂直的，直接就 ILB 3项带进来，直接得磁力。接受这件事情吗？好，先接受，结果是这样子。但是为什么心中一定会有疑问？为什么？孩子，我告诉你，因为你可以把这原导线拆成无限多段的什么长直导线，它是很多长直导线累积出来的结果。好，那我简单呢来看一下，你刚刚看这一段好不好？孩子，你刚刚看这一段，你刚刚看的时候，你发现它的受力是向这里。那如果我再看右边这一段呢，受力一定会向哪里？向这里。所以你就会发现，到时候去做分解呢，水平的都会怎么样？消掉，水平的都会消掉，只剩什么？铅值的，只剩铅值的项。也就是说，如果你今天呢，把每一根导线去取它的，孩子看好了，你看斜斜的，我们是不是都要去取它跟磁场垂直的分量？斜斜的导线，我去取它呢，跟磁场呢完全垂直的分量。我把每一段都打这个投影，每一段的投影都找到，每一段的水平都找到，是不是刚好累积成这一段的总距离？听懂我在讲什么吗？好，这是一个找这个水平分量的一个概念，这是一个找水平分量的概念。好，这个接受吗？各位接受？可以哦。我再说仔细一点。你说老师，其实有时候讲太细你们反而会搞混。但是你先帮我把这结果记下来，可以吗？反正看到这种原导线的，然后问你呢受力，把它头尾连接起来变直线，直接带 ILB 就好。那理由是呢，我们去找它的什么呢？有效的垂直分量，有效的垂直分量。可是聪明的人，其实你会发现，老师，其实呢，不管你是分横的还是分直的，跟磁场不是都垂直吗？是不是？听不听懂我在讲什么？那到底要看哪一边？两边都垂直啊，老师要看哪一边？为什么最后只看水平的？而不管铅值的，孩子，因为铅值的
受力一左一右会互相怎么样？抵消掉，所以最后的结果只剩下什么？水平的分量。所以你把每一个导线的水平的垂直导线的分量都把它呢写出来，就会累积出呢这一段直直的导线来了。所以它的原理是这个样子。好，可不可以接受 ？OK， 好，这里是这样子。好，再来。好，来资深帮我擦个黑板。谢谢你，全擦。录镜喽。那个大标题留着就好了。好，844那个标题留着，其他都可以擦了。录不到。只考99啦。只考只有99分，但是有点危险的事情啊。哇，1科99啊！1科99。那太优秀了。我以前考的时候，我有考职考，我没有一科超过90分，没有。最高分就物理啊，物理好像85吧。我靠！我那个时候是有倒扣的，可是有时候真的是哦，你准备的时候一定要尽量准备，你知道吗？因为我那时候写完物理的时候，我本来是很爽的，我就全会，我想到一定100分。啊，但我每题都会，我其实每题都会算，而且我每题都会算。啊，我以为我100分，啊，后来就被扣了一些分数，我手写被扣了，因为那时候就是你知道年轻气盛，然后这种东西我就一下就是省略很多东西，啪啪就写完了。然后教授看不懂就给你扣分。不是他一定看得懂，故意扣的。他就是觉得你这个小人在臭屁什么，就扣我分。那就是要写的详细啊。我是说年轻气盛，是我的问题啊。就像你们常常老师讲话你们都不听嘛，啊，老师那时候叫我认真写，我就不管啊。我想说，这样写应该，这样已经很仔细了啊。对啊，然后就被扣一些分数。国文40几吧，我记得。40几，我记得光作文的分数就20几分了。所以我选择就是几乎没有什么手写大概选择大概也差不多就10几20分这样。国文太难，太夸张了，太夸张的是谁你知道吗？我老婆，她考试考的时候国文80几分，太可惜了。她教英文，那英文考几分？英文好像也80几吧。哎，跟她数学的时候20几分。哦，秘密没差，他不在这里，他不知道。啊，如果他不会看，谁怕谁？我影片几百部，他慢慢找，我找到哪一部我讲到坏话了。每一部几乎都有啊。哪有每一部？你跟你老婆交往多久？这是不重要，我要上课了，上课了。来，下一个重点，孩子平行载流导线之间的受力，来，赶快啦，来不及啦。来不及了，同学。来，我们来看一个呢特殊的例子，好不好？今天如果有2条导线并排，排在这里，这叫 A 导线，这叫 B 导线，孩子。哎，怎么画这么丑呢？跟人一样啊。对不起，所以我们要好好画。人这么好看，画那么丑，真的是。真是糟糕。我们这样画就好了，你看简化不是很好吗？这就是导线吗？还是歪歪的。可以的，可以的。来，1号导线、2号导线之间的距离呢，我们把它叫 d。好，孩子来，我问你一件事，孩子，今天如果有像这样子的2条导线并排排列，会发生什么事情？知道吗？我告诉你。它会相吸耶，妙了吧？妙。为什么会这样子呢？我们要懂得分析，我们是读过书的人，好不好？这招学会了，以后坐时光机到古代，你就可以当国师了。就弄这个给皇帝看，皇帝就会觉得你很厉害，你就可以为所欲为了，好吧？不会，你要装的一副道貌岸然的样子，然后穿
穿着一些你知道，你的行头要准备好啊，对不对？就可以当国师，好不好？好，我在讲什么？而且为什么呢？因为有受力，我们先要分析一下为什么受力。来，我们先目标锁定1号导线来看，注意了。老师，你说不对，老师你要受力，你要给我磁场啊！这边只有2条导线，哪来的磁场啊？孩子，活用电流磁效应，可以吗？我们今天锁定1号导线来看它受力的话，其实2号导线有没有给它磁场？有啊，为什么？电流磁效应告诉我们什么？通以电流的导线会在周围之中产生磁场，对不对？所以事实上呢，2号导线会给1号导线呢一个外加的磁场，方向在哪里？来，右手帮我抓一下，电流向上，右手一抓，抓到1号导线的时候呢，磁场方向是穿出来的，所以呢，穿出来叫做什么？来打点点，我这边会有点点的磁场，好不好？好，我这边有点点的磁场，那这是什么呢？来2to 1的。好，2给1的磁场，所以呢，我1号导线上面有收到外界磁场的，有电流了，电流可是这个导线跟磁场呢又直接垂直，可不可以直接写受力呢？还是可以。所以呢 ，F1 就是什么呢？来 ILB 来 I1， 好 L 可以吗？这个 L 就是它的这个导线的长度，可以吗？好，然后 S 什么呢？来 B， 好。打一个点，好 ，B 乘在一起。可是这个 B 是什么呢？孩子，这个就要带你的什么长直的载流导线的磁场公式嘛？有没有背？有没有背？孩子，背一下好不好？来，2号导线在这个地方的产生的磁场呢，叫做什么？μ0I 除以什么？2拍距离，可以吗？叫什么？μ0I， 可是 I 是谁？你要带 I2 哦，因为这是2号导线的电流造成的磁场。谁带 I2？ 再是谁？2拍 D。整理一下就变成什么？来，2拍 D 分之μ0 I1 I2 再乘以 L， 这就是我们呢2条导线之间的受力的公式，而且呢。1号导线会被吸，其实2号导线也会怎么样？也会被吸，它们会互相吸。这就是一种作用力跟什么？反作用力，好不好？好，然后呢，今天你就得到一个结果，2条导线并排，同向相吸，反向相怎么样？记下来，好不好？来解题。来，所以现在呢，我们看到讲义的82页的范例3。来，这一题要怎么做呢，孩子？来，请看哦，这个题目要看仔细了。中文的叙述呢，你得看仔细。3条互相平行的长直导线，彼此相隔的距离呢，均为 d。这个图要怎么画？三角形，非常好。而且是一个什么样的三角形？它是一个正三角形，对不对？来，范例3。其实我结婚到现在已经胖了8公斤了，真的是。有机会的话，我那个时候结婚照片，我自己看都觉得真的还蛮帅的。天哪！那一天就那一天啊，再来就不行了。拜托，不要讲这种露骨的话。再来就不行了，来。好，回不去了。导线来了，导线可以吗？来，导线在这边好不好？它们会分布在一个正三角形上面。我应该来拍个特写。不要乱拍哦。要给人家看的，你不要乱搞啊。OK。好，来，距离都是低，好不好？就拍你的帅脸。不要啦，这样人家会拍到，就是这个。看我看得太专心，应该让他们看黑板，尽量不要拍我的脸啊。OK。这样让人家分心。OK。没有要拍，没有人看那个。没有是好，没有就好，没有就好。笑到转。笑到转台，YouTube 不能转台好不好？这个影片有你。他先关掉是不是？关掉。录关。然后就写那个抗议信跟就有抗议，可不可以换个老师？要张脸。检举你这样，笑到直接。等我以后有经费的时候，我再聘个工读生，把我的脸 PS 成金城武的，这样会不会
点阅率会再飙高这样子。来则每一个每一导线单位长度导面具啊，导线所受到